那个标准是困的对拆，困的对面，行者困对拆。啊，这道对拆呢也属于南派的喉棍，啊，所以它的动作是以灵巧为主，快取胜。啊，九练能够手伸手的敏捷，所以它并不是力量为主，而是以速度。在三练的棍法之后，就有对练的棍法。这是传统武术的学习的一个过程。